Okay, so for those of you who just joined us, okay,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for our guest later, you can actually tap on the questions button, okay, which is just below, all right, and then you can type any questions you want to ask our special guest today, all right. So we are actually very, very, very privileged to have a world champion as well as the current national team coach from Malaysia, okay, with us today. Okay, so yeah, just keep your comments coming in so that we know you are here. Okay, so just a very quick introduction on what is Wushu Stars and what are we doing here. Okay, so basically Wushu Stars is a social media platform whereby we hope to unite all the different Wushu athletes across the world together. So with the use of social media, it draws everybody closer and it's also easier for us to really interact, okay, with one another regardless of which country we are from. And recently, because of the COVID-19, all right, we are all like cooked at our house, right? Whether is it a quarantine or was it due to the different restrictions by the different countries? So we thought that, hey, why not let's have this initiative to get different athletes or different Wushu enthusiasts from different countries together. So that's why we are here today. Okay, and we have a few questions that were asked, all right. So will this session be conducted in English or in Chinese? It's very much dependent on the comfortability of the guests. So today, probably we will be a mixture of doing a mixture of both English and Chinese, all right, because our special guest has specially requested for that. Okay. Okay, so let me check whether our special guest is here. All right, let's not like spend too much time talking, you know. So we just get straight to the point. Okay, let me see. Okay, aha, and he's here. Okay, so let us welcome our special guest. Let me connect him online first. Okay. Okay. Okay, actually, I'm like a fanboy, you know, because I always watch all my favorite Wushu athletes online. Oh, and hey, ni hao. Okay, hello. Hi, ni hao. Hi, everybody. Hi. Okay, everybody, let's give a big wave or a big round of applause for our special guest, Mr. Lim Yew Fai. Okay, or in Mandarin, his name is Lim Yew Fai. So everybody just say hi so that we know that you're watching. Hi. Okay. 你要不要做一个自我介绍? 对,人家可以认识。 Hi. 大家好,我是林佑辉,马来西亚武术队教练。 Yeah. OK, 你也是我们的世界冠军嘛,就在2005年在那个世界武术锦标赛也夺得一面金牌,也是法国的骄傲。是,2005年,对,也是一段时间。不只是说这个金牌吧,也是在那个锦标赛也是获得很多不一样的奖牌吧,对吧?都是,因为以前的比赛都是以锦标赛为主。 锦标赛为主,对,不像现在有很多的什么运动会啊,然后以前最多我们只可以有那个东南亚运动会,还有Asian Game,所以基本上都是锦标赛为主以前。嗯,OK,所以哇,真的很,我有点小兴奋耶,因为真的是好像看到偶像这样。谢谢你,谢谢你。 因为我们本身来自新加坡嘛,就每次会看到那种视频,就有其他的国家的运动员,然后,之前就看过,就是我刚练武术的,就是看到你的视频,然后陆陆续续就在不一样的比赛,也是会看到你的出现,虽然你不是以一个运动员的身份,可是你以一个教练的身份,所以会一直看到你。所以也是,人家都会误会,说,诶,这位先生是不是因为运动员,因为也是本身很年轻嘛,对吧? 其实是会有的,都会有遇到这种问题,就诶,你是运动员还是教练,都有遇到这种问题的。因为教练长得帅,长得年轻嘛。谢谢,谢谢。OK,好,现在我们就要深入的多了解你的故事,OK,所以我们就以这个话题为主,就是说,诶,什么会让你决定退下当一个运动员的身份? 就当时有什么原因啊,还是因素的?我先说一下就是说,从一开始为什么马来西亚武术队会有成立,然后其实马来西亚武术国家专业队成立是在1999年,然后2000年正式进入国家的集训队,然后呢,那时候我是第一批运动员,然后男子,男生里面呢,我是最小的那一位。 然后
2000年，这那时候队员应该有大概是20个左右吧，20个左右。嗯、然后慢慢有一些因为读书啊，然后也有一些因为自己的事业啊，然后都断断续续的都离开队里面了。嗯然后我就不断的一直的坚持，可以说坚持，对，因为在国家队里面的生活，其实外面人看起来是哎哇很风光，感觉哇很爽啊，嗯、代表国家嘛。是但是呢，其实国家队里面的生活其实都是很 boring 的 ，very boring， 嗯，因为。从早上一开始6点起来，然后去训练，然后练完了过后9点半去上课读书，然后到下午2点半，然后下午3点就要继续训练，然后一直到6点，然后晚上就有补习啊，然后 prep 啊，然后温习啊，然后就每一天都一样的这样子一直过去。嗯，然后就是读书武术，读书武术啦。啊，基本上就这样子。就这样哎。读书武术，对对 对, 对，每天都一样，然后而且。住在学校的宿舍是很多被限制的，因为学校有学校的规矩。嗯、但是对我而言，就因为有这种生活，就改变了我这整个人的人生。因为在一个很多规矩的地方去生活呢，你学习的东西就特别多，你要注意的东西就特别多。然后在举例方面呢，你学习你就会觉得我需要做的更多，我才会有更好的举例这样子。嗯，然后到其实说真的，2005年拿世界冠军是非常的开心，但是在2005年之前，其实都一直有想过不想练了，想要退役了，嗯、这种想法，都是想啊，为什么还要继续啊，那么辛苦啊？然后练了那么辛苦，到最后成绩也不会说非常的好，因为我还没正式就是说进入大队比赛前，我自己本身就受伤了，哦，我的腰动了手，我还没有到18岁，我腰就我就进手术室动手术了，然后而且是腰是每一个人最主要的一个身体上主要一个部位。然后但是我很坚持、嗯、就是无论是上有多辛苦，上下床有多辛苦也好，走路都不方便也好，然后每次哭着腰不能动也好，都一直在坚持的做物理治疗啊，很勤劳的去做任何的治疗啊，力量的训练啊、嗯、然后我最记得2004年我在缅甸比这个亚洲赛、嗯、亚洲锦标赛，嗯，然后那时不是 Asian Games， Asian Wushu Championship， 哦，是 Wushu Championship， OK， 嗯，然后当时呢，我是拿了剑术银牌，剑术银牌、嗯，在那段时间其实有跟几个队友呢就已经想好，哎呀，算了，就今年过后就不要练了，大家都不要练了、嗯、一起退役这样子了。嗯，然后后来呢，就是因为也跟自己的主教练有详细的就是谈啊，嗯，然后沟通啊，然后大家都觉得那个时候不练是太可惜了。嗯，后面我就跟我自己说坚持，就还是坚持，然后坚持的很开心，在2005年拿了世界冠军，对，那个有没有想到的，还是没有想过的，非常意外，非常意外。其实2005年，其实2005年的时候呢，在世界锦标赛之前是东南亚运动会 SEA Games，SEA Games，SEA Games， 而且练武术的人都知道，其实2005年是改新规则，就是我们现在的自选套路，对，以前我们是比规定套路。就 A 组、B 组、C 组规定套路，然后当年呢，2005年呢 ，SEA Games 是用旧规则，就是打规定套路，然后世锦赛呢是发展，要因为要发展武术，就变成有这个自选套路。那自选套路呢，我们就必须要开发我们的头脑、我们的思维，然后去想一下，哎。
自选套路怎么办呢？因为一路以来都打规定套路嘛，规定套路就你就 A B C D 到 A 到 Z 就跟着走就对了。对，跟着走就对了。可是自选真的需要很多创意，真的是对啊对啊对啊，很多脑筋真的去编排一个套路。对对啊，然后那当时候呢，就也有跟教练沟通，然后就编了就是自己的套路，肩术和枪术。那因为我们还有一些 senior， 然后他们是主要他们主要以长拳为主，那我是重视在剑术跟枪术为主。啊，那当然剑术跟枪术一年里面最少就要练四个套路了，因为规定两套，然后自选两套嘛。然后那一年菲律宾比赛的时候呢，我最记得比赛东南亚运动会过后十天左右就要去世锦赛。嗯，就只有大概十天左右，就回来了过后可能大概七八天，然后又要出发就要去比赛了。哇，非常的艰难，非常的艰难，而且要改套路啊。然后那时候很辛苦的是，你的头脑就是你在练这个套路的时候，你很 focus 的时候，然后突然因为有些动作会穿插一样嘛。然后我们就要有的时候就会不会打错啊？会不会打到这个啊？对，错动作啊，会。尤其是你在比冬运会，它是规定套路，它几多步、几多个碗花，你都必须要很清楚，而且不可以做错。嗯，因为你做错的话，你就会扣分。那如果是你不小心打到自选的话，你就完蛋了嘛。是，所以就很担心这一点。然后其实当年呢，菲律宾的时候也没有拿得很好的成绩，其实2005年世界那个东南亚运动会，我那时已经比第三届的东南亚运动会了。我是2001年、2003年和2005年比冬运会。其实三年的成绩都不是非常的理想，就第二名、第三名、第二名、第三名。even 我在 SEA Games 2005 SEA Games 也是拿，我记得没错应该是第三名。然后世锦赛在越南其实也不容易啊，因为是在人家的国家，而不在自己马来西亚。嗯，然后我最记得那次比赛是四天，就早上晚上比赛是很苦的。是，对，很累的。因为早上比完了过后，晚上比完了，第二天早上又要很早起来就准备比赛。然后我还好，就因为是比剑术枪术，我记得我的项目呢是第一天的早上和最后一天的晚上，就第一场跟最后一场。然后中间两天是你就是要等啊，要训练啊，要保持你的体力啊。然后本来在就是第一套枪术的时候呢，本来有机会进入前三的，又一个拓把没了，失误。所以运动员最怕的真的是失误。对，真的是因为很多杂，其实很多杂念。因为在菲律宾的时候比的又不怎样，然后过后很想在世锦赛得的更好的成绩这样子，然后又一个拓把。我最记得就是第三名，如果不失误第三名，然后一个失误了变成第八名，就没有，所以那个变动很大，那个变动真的非常的大。然后就很多人也是关于问一下，就为什么突然不是突然啦，而怎么变转化为国家队的教练，就是从运动员你怎么突然变成一个教练，就是以什么形式去有这个转折点的？其实以前都是想到不想当教练啊，因为教练太辛苦了，其实我们也知道很辛苦的。对，其实是在我退役了过后，我09年，我09年退役了过后呢， okay. 我在被一个州，就马来西亚其中一个州吉打州邀请我过去当他们的州教练，准备马来西亚运动会。Okay. 嗯，就在那个时候呢，我就觉得还是可以哦，就是当教练还是可以的哦。嗯，就因为以前当运动员因为很多人都会说，你是一个好教练不一定是一个好一个运动员，一个好运动员不一定好个教练，这样是吗？对。然后以前在想，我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是一个好不好的运动员，反正就这样子过吧。然后当教练呢就觉得能不能哦，好像有点难度这样子。是。然后过后呢，自从去了吉打了过后呢，我就回想，
就带训练的时候一直回想以前我的教练是怎样带我的，嗯，然后用什么方法去训练运动员，然后不懂就请教，一直问，然后一直抱着一个心态，就是以学习的心态去做一个教练。嗯，以学习的心态，因为以前就是以一个运动员，你就要管自己嘛。说现在就是当一个教练，你要管你属下所有的运动员，然后每个运动员的那个风格啦，还是他们的心态都不一样，所以你是不是要特地专长以不同的方式去管理你的运动员？是的，是的，是的，这一定的，因为以前我们当运动员的时候呢，基本上我就是我的年代的时候呢，就是教练说二你不敢说一，他说一你不敢说二，就这样子的。然后你念的，对你念的，你念的多累都好，你都必须要坚持，然后你必须要你必须要坚持，然后趴着你还是要练。对，就是有人要说英文啊。要说英语，你 OK 的话，你也是可以转，因为如果你要用中文，我就可以过后请我们的团队去帮我们做一个 subtitle， 就会有那个英文的翻译，所以我们当我们upload 在那个 IGTV， 人家都可以看得到，对，所以看一看你个人的， OK， 好，那刚才说到就是，其实是的，因为每个运动员他其实很正常的，你就很简单，就每一个运动员他都有自己的想法。每一位运动员他都会有自己的要求，其实我们教练也是一样的嘛，就比如说我对你一个要求，然后我对黄永生有其他的要求，我对罗颖婷有另外的要求，然后我对他们有要求，他们肯定会有对我有不同的要求的要求，所以我会用不同的方法，就是方法去教导他们，然后跟他们交谈，主要是跟他们交谈，然后我觉得起得了非常大的作用。嗯，所以我问你一个问题，因为有一个人也是问，你本身得奖会比较高兴，还是你看到你运动员得奖会比较高兴？其实这样子就是说，以前的这种感觉是有不同的感觉，因为以前我最记得我拿世界冠军就2005年那一年呢，我比赛之前是有很多生活上也好，或者是在队里上也好，有很多问题出现，同一年出现。那一年除了比赛的压力以外呢，生活上又或者是其他的在队里面的都面对着很多的压力。然后当我站上领奖台那一刹那，那个心痛的感觉，那个很烦恼的感觉全都没了。那个感觉。对。然后我最记得那时候我问我自己一句，就是说，诶，我是谁？其实我是一个普通人。I am nothing。我是一个普通人，我只是一个很幸运我练了武术，然后我很坚持在武术。那时的开心就是说，诶，我个人我感觉到非常的开心。但是我运动员的哪排是那个感觉是不是我一个人的。是我整个团体的团队，我整个团队的，因为我身为一个教练，我不是因为一个运动员拿牌我就不管其他运动员了，我还有很多个运动员。那我的想法就是说，当我运动员拿牌的时候我是开心，但是这个开心是分享给所有的人，而不是我一个人。还有我们的国家，就是国家嘛，为国争光，对吗？对啊，因为一得奖，真的不只是说我们的武术队会开心，而是因为会登报啦，就全国一起跟你们欢呼，一起庆祝，对啊，对啊，对啊。所以有没有哪一位世界冠军和哪一位冠军留给你比较深刻的印象在你的队中？其实这个问题呢，其实每个运动员对我的就是说他们都有不同的故事，应该是说。然后也没有说特别很特别的一个运动员，没有深刻的印象，因为大家都有很深刻的印象，应该是这样子说，因为每个运动员都有自己的故事。对啊对啊，你看比如说罗颖婷，然后潘依燕也好，他们刚进队的时候才16岁15岁16岁，对，然后
黄永胜一开始的时候进队，他的那个基本功有多好，然后过后我带他的时候我也感觉有压力啊，嗯，对吧？所以每一个人都会有很深刻的故事，很深刻的印象，应该这样说。嗯，所以当一个教练，你自己会给自己压力吗？我应该是说上面会给我压力，压力。就其实我自己本身是觉得，身为一个教练呢，我必须要扛得住压力，是我必须得扛得住压力，因为压力呢，压力其实做什么事情都会有压力的，而是看你用什么角度，用什么方式是去疏解你自己压力。我自己本身是一个比较 positive 的人，我比较 positive 一点，然后压力可以化为动力。嗯，对，压力可以让我自己做得更好。是，就是以你的自己的那个观点，怎么去判断压力是什么？就是以好的方面去想，还是以不好的方面？当然，身为一个教练，身为一个运动员，我们往往都要往好的方面嘛。所以所以有一个问题是说，那你怎么确保运动员能在比赛保持最佳的状态？第一，首先就是服从教练的那个安排，这个最重要的。就每一位运动员，他要保持着很好的状态上场，他必须要服从教练的安排，然后教练给的运动量从开始上量一直到调整期一直到比赛，他都必须要按照着去做。然后过后呢，当然是其实比赛呢和训练呢都抱住一个要求，就是要享受它。你必须得享受，因为我训练练得那么苦，我每天说我很累我很累我很累，你肯定累啊。对，你觉得我训练的时候，我觉得我今天做这气把我感觉不错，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又或者是大家都可以一起练起来，把那个气氛搞起来，其实享受那个过程其实会更重要。你有多辛苦，你的血汗流了多少，其实很正常的，在武术运动员里面。对对对。但是在这个过程，你要讲去享受它才是重点。嗯。然后其实运动员也是一样的，当你去比赛的，当你进入了赛区，你要去比赛，你就要享受这整个 environment。对吧？因为在这个 environment 在这个酒店也好，你这个比赛场地也好。又或者是一般上我比较喜欢，比如说去进到酒店了过后呢，我会去找 gym 啊，然后我会去找看一下整个酒店的范围是怎样的，就自己心里有个底。一般去到比赛场地也是一样，我的活动场地在什么地方，然后我的比赛场地空间有多大，然后我要怎样去享受它那个过程。其实我觉得做什么事情都要必须要 enjoy 啦，是是是，尤其是当一个运动员嘛，就可以到处不一样的国家真的去看看啦，然后就跟不一样国家的运动员去交流，因为这个不是每一个人都有那个机会真的去体验的。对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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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呀。所以有了这个疫情，因为最近有了那个疫情，就是我们的 COVID-19， 就我们真的全部都限制我们的训练嘛，因为都不可能不可以去我们的那个场地去训练。然后我们也是在你的 IG 看到，就是你以一个网络的方式去你的运动员进行一些训练，所以这个是要怎么去你怎么办到的？其实一开始，就我们 MCO 一开始的时候呢，我就跟运动员就还没有离开队里面的时候，我就跟队员说了，我说你们先安全平平安安的回到家，每个人回到家。然后呢，在训练方面呢，老师去想，然后因为在家里其实受了很多限制，因为每个人的家庭可能有些人住 apartment， 有些人住 condo， 有些人住 landed house， 每个人都不一样，所以但是我们必须要想一些方法，他们可以保持他们的技术，他们的体能，
然后他们的在武术需要用到的东西，然后我们要想办法去讲让他们训练。嗯、然后开始的时候我是写 program 给他们，然后他们是去进行。然后一个多星期过后呢，我们就开始用 Zoom 用 WeChat 来开始 monitor 他们的训练。嗯，就可以监督了。开始是说对，因为开始的时候只是说关两个星期嘛，然后过后又要关太延迟了延迟了嘛。然后过后我就把 program 更改了一下，然后再加了一点东西。其实武术很多东西可以练的。其实武术有基本功啊，基本技术啦，有很多东西的。其实每个教练都，其实我觉得武术教练都很聪明的。想一想，以前是讲练的，然后过后其实就可以做得到的。一定可以做到的。OK， 因为 OK， 我们有一个题目，就是Can you give us some tips for training？ 就是在家里怎么去练？对，在家里，在家里其实我首先说回武术，我们武术里面比较common 的就是我们的韧带，这个是在什么地方都可以做的，对吧？那对现在可能很多人不重，就是没有很重视，就是韧带非常好，正踢腿不踢到额头，这非常的多，因为我的队员也是会有，这很正常。但是这段时间是不是可以让我们改变到这些问题呢？是可以的嘛，对不对？对对对。然后比如说我们在家可以练一些腹背肌的力量，现在科技那么发达，你随便 YouTube 里面找都一堆的方式给你去训练。然后我们比较幸福，是因为我们有体能老师，我们的gym instructor 会给我们的运动员 program， 然后他们去进行。所以这个也是要跟那个 gym instructor 一起沟通，就看就、哦、一定要确保那个运动员的量位太过凶猛，要不然会受伤嘛。对，所以我们也有一个问题是说怎么避免受伤？因为我们据我练武术的运动员都会知道吧？因为通常受伤的原因，通常是因为我们练难度啦，还是因为我们本身的肌肉还没有到一定的水平，然后去做一些高难度的动作，就变成就不小心会受伤。然后你有什么提议，就是说可以避免受伤的？其实在就是我自己认为，就是说其实每个运动都是一样的。第一，热身活动非常的重要，非常非常重要。对，但是我们武术的运动员呢，很重要，就是说在，因为我们很多难度，对，难度呢，如果你的韧带不好的话呢，也是很容易受伤，很容易拉伤你的肌肉，又或者是拉伤你的韧带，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在韧带里面要重视，然后还有热身活动还有放松也要非常的重视。然后训练量不能说一下子我就达到非常的高，就不要急。 我老师不可以急，做教练不可以急，但是我是一个急性子，说真的我是一个急性子，我很急，我很急，我非常急，我做事情很急的。但是呢，面对我的运动员的时候呢，我会step by step。因为我的老师跟我说了一句话，饭一口一口的吃，路一步一步的走。我每个队员都知道这句话的。因为当你急的时候呢，运动员，因为有些教练他觉得我要给他打720，我觉得他可以打720，他就硬的给他转，那这个时候就出问题了。因为他身体上他脚下的肌肉还没有很 firm， 然后还没有很 strong 的 muscle， 然后还没有很可以支撑到它的难度落地的时候，你给它加上这个难度的时候，就是最容易受伤的时候。所以在我们要考虑到给运动员上大难度的时候，你必须要考虑到他的能力能不能承受这个难度的连接，这个很重要。就是真的要看那个判断，做那个运动员的肌肉啦，然后他的能力范围。所以有没有一个 formula， 就是你的秘籍说要达到一个难度，你会怎么样去按部就班的去进行你的训练？
其实我是觉得打篮珠呢，很讲究，就是说我们全身的肌肉，不是说我的腿很大，非常的大，我大腿非常的大，我就很有力，不是的。因为武术的运动员呢，他讲求不只是大肌肉，我们很讲求很多小肌肉的运作。就比如说我手上的很多小肌肉，很发达小肌肉，他的比如说剪网花，他打得非常的快，因为他很多小肌肉去帮助他。然后过后呢，难度，我们说回难度，在难度方面呢，我们除了大小腿的肌肉力量要很强以外，腹背肌的力量也是非常强，因为我们要在空中旋转旋转，对，我们拍的脚，我必须要在空中控制动作，然后做连接啊。那如果是我拍的脚，我没有腹背肌的力量去支撑的话，那我很快我就会跌下来，而且连接也做不好，做不好。所以对我来讲，就是说，在武术里面的专项训练，就比如说一些收腿跳啊，又或者是百连的起腿跳啊，然后或者是腾空飞脚收腿，然后拍脚啊，加速度啊，这些是非常有用的。武术其实很多精华在里面。OK， 我们有一个问题说，练习武术有没有年龄的限制？就是以一个教练的角度去看，没有，对我来说是没有，因为练习武术小朋友可以练是非常好的，因为是小朋友练是他可以学习到武德，我觉得因为武德小朋友就小孩的时候呢，最主要是一个有举例的地方让他去成长，他去学习到一个很好的一个 platform 给他去成长。然后武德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教学方法，对我来说。然后过后呢，你说，因为武术本身就是不是说只是以我们的自选套路为主嘛，还是以我们的竞赛套路？因为武术本身也有传统武术嘛，就有分很多不一样的类型啦，比如说对啊对啊拳啦、上京拳之类的呀。然后刚才老师所说的就是我们的武德。也是其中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传统文化，所以运动员就可以以这样的方式去接触武术，不一定说一定只要只练难度啦，还是为了要比赛。对对对，然后比如说你说刚才年龄层，比如说上了年纪60岁70岁也可以练武术可以练太极啊，养生啊，是非常好的。OK， 因为我还有多一个问题，就是说you get injured often during training, so have you ever thought of giving up? 所以就是当一个运动员受伤了嘛， so 就是很难免会有一个要放弃的那个想法。所以通常如果真的一个运动员面临这样的问题，你怎么会去鼓励他呢？其实你本身也是过来人嘛，对吗？我相信其实对每个运动员受伤是很正常的，是非常正常。你不要想到受伤它其实是一个世界末日，其实它只是一个只是一个你人生中一个过程。然后我自己本身呢，当初我第一次动手术的时候呢，我从来没有放弃过。为什么呢？其实是有一个原因，是因为我当时的教练从来没有放弃过我。因为那时的领导就是有 feedback， 就是说如果林佑慧他不行，把他剃掉，我们再进新人。当时我的教练说，那我不要进新人了，就是因为这一句话传到来我耳边，我更加的坚持。然后我跟我自己说，其实受伤也没有大不了。我第一次动手术，治疗师说要6个月时间恢复，但是我用了4个半月我就恢复比赛了。哇，所以你是怎么去办到的？是一个非常激励，一个很 positive 的一个思维吗？还是不断的去找方式去辅助你的治疗？其实物理治疗是很无聊的，真的是太无聊了。我很老实告诉你。你每天就是坐在那边，就是比如说你每天就做一样的动作，就真的一直做一样的动作，因为你不能做太大的动作嘛。但是还是那个字，坚持，必须要坚持。然后而且你要加倍的勤劳。治疗师给那时我是比较任性一点的，
治疗师给我，比如说，一个 exercise， 他给我八 eight set， ten time eight set， 然后我 double、double up， 我做16 set。哇，对。然后比如说，你他看到我今天说会累超过吗？就是过量的一个、放松啊，放松，哦、放松，就是必须要放松。做了主要的是放松，对，你必须要 stretching， 你必须要放松，因为康复就是训练过后，你康复的治疗这段时间呢，你除了要把你的肌肉练起来了过后，那你必须要放松你的肌肉，你才可以走得更远。OK， 我们还有一个就是说一个问题，等一下啊，我看一下。OK， 如果我的孩子本身对武术有反感，我应不应该继续鼓励他练习？Sorry， 就是有可能小孩子不是太 clear，、不是太 clear、就是如果一个小孩子就是练武术嘛，然后就不是很喜欢、因为有可能比较辛苦，然后我那个家长就问说要怎么去激励他去继续练武术，还是让那个小孩说哦放弃就放弃？不要放弃，千万不要放弃。你那个小孩他你让他去练武术是证明他喜欢武术吧，对不对？那既然他选择喜欢武术，你就必须你要找一些他喜欢的东西，关于武术的，让他去看，让他去找，就是他的初心是什么。他小孩也有初心的吗？我学武术为什么我要学武术？可能我喜欢甄子丹，也有可能是我喜欢叶伟健，比如说马来西亚武术队的运动员，我喜欢叶伟健。你必须要是有这个给他一个目标，因为小朋友他都必须要有一个目标去做的，他不是说爸爸叫我做我就做。那你要给他一个目标，就比如说我现在属于一个很平静的时候练武术，那为什么我当初我要选择练武术？想一下。OK， 好，我们就进入下一个问题，就是说要怎么进入马来西亚武术国家队？应该是马来西亚的一位运动员，所以他就问了这个问题。其实马来西亚国家队呢是经过遴选的，而这个遴选呢，因为我们的 system 是就是我们的马来西亚武术总会，然后会搞在全国比赛，又或者是马运会，又或者是那个选拔赛里面选出来的运动员。那首先那个孩子他必须要是州队的运动员，然后再进入全国比赛又或者是马运会这样的比赛，然后由我们的遴选组还有我们武术总会和遴选组还有教练团呢去遴选运动员，然后再把名单呈上去给体理会，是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所以希望这个会帮我们的马来西亚的朋友解答他们的问题。好，第二个问题也是就关于那个训练营的，因为也有几位运动员就问，马来西亚会不会再举办训练营，就是那个 training camp？ 我希望会，因为现在去年的索马训练营呢，我相信还不错的。因为那时候其实还很急，因为我们国家队教练除了要带队去外国比赛，然后带他们去训练，然后那时候就我们的总会长还有我们的领导们呢，就想要做一个马运会的一个训练营，然后是第一次吗？那时是第一次吗？第一次，去年是第一次，对， okay. 第一次，然后刚好我们的那个毛雅琪老师也来了。所以就有更好的一个平台让运动员学习。这个问题我说真的，我尽量去争取，但是呢，成不成我真的是不懂。因为这个问题不只是一个人问的，真的是蛮多的，就在我们的那个 IG story， 他们就是那个问题嘛，就很多运动员其实提这个问题的，所以我就帮他们解答。对，我就看到如果 feedback 很多人想要的话呢，我尽量去争取。然后至于成不成功呢，就要看我们的马来西亚武术总会，然后看有没有这个时间去配合到，然后去做这个训练营。所以那个主要的那个的目的，就是搞那个Suma训练营的目的是什么？因为不是每个国家都有这样的一个活动嘛。然后有了这样的活动，其实能把我们的不同州队不同来自不同州的运动员凝聚在一起，然后也给他们一个鼓励，就是说如果要当一个
国家队运动员，我就是要怎么练怎么练。所以是以这样的方式的吗？其实是。第一，首先，运动员，我们马来西亚我们马来西亚武术队的运动员天天在训练，我们是专业队。但是对于在州的运动员呢，他们可能一个星期练三天，又或者是五天，又或者是六天左右，但是他们不会全天训练。当他们训练呢，我们是按照这国家队训练的时间去安排训练营，就是给他们体验。就比如说，对，他们要体验。然后而且是一个很好的 platform， 让州队的运动员跟国家队的运动员有一个交流。然后我们除了训练以外呢，我们会open question 给运动员问国家队运动员或者是国家队教练，就有特别，就比如说晚上的时候我们是报问问题的，他们可以问他们存在的问题是什么，然后我们帮忙解答这样子。虽然这样看也是马来西亚的武术队也是真的的近几年来的训练方式也是不一样嘛，就是当你是一个运动员跟现在当一个教练，做一个比较，相对比较的话，有什么不一样呢？就是说以前、以前的国家队跟现在的国家队，现在幸福多了，太幸福了现在。比如呢，就是真的。因为其实以前马来西亚我们专业队的时候就只有一块地毯，对，其实全部的运动员就是分用那个，就是二十多个运动员就在一个地毯的训练。然后现在呢？然后现在我们有四个地毯，马来西亚国家队有四个地毯，其实也是一个过程，因为从马来西亚其实。也要感谢，非常感谢，就是以前就创办马来西亚武术总会，然后包括以前我们的 legend， 以前我们的那些世界冠军啊、亚运会冠军啊，就是因为有他们的存在，他们的努力，我们领导的去申请，跟政府申请，我们才有今天的那么好 facility 的一个地方。不然的话，其实没有好的成绩，其实政府也是要看成绩，很正常的。然后就有成绩就会一直支持啊，对啊，他们一直支持，然后所以现在运动员其实非常非常非常的幸福。所以我们的马国的运动员真的要珍惜，珍惜，真的是要珍惜。OK， 然后我们最后一个问题是说，哎，你最喜欢武术的什么？我最喜欢武术的美哦，美哦，一个审美的一个项目。其实，对我来讲，武术是一个艺术。其实我很喜欢艺术的东西，然后我很喜欢美的东西，我很喜欢那些，反正吸引到我很美的东西，我都会很喜欢。然后武术它本身就是一个审美观非常强的一个项目，它必须要把动作摆得非常的漂亮，然后这个节奏处理得非常的好，非常吸引的眼球，那你才会好嘛，对不对？然后这就是其实我喜欢武术的最主要武术的地方。OK， 然后就是这个会直接连贯下一个，就是说哎要美嘛，那怎么去加强一个套路的演练，就让它更美？第一，你必须就这么一个教练呢，你的运动员你必须要挖掘他的属于他的风格，就每一个运动员的风格，这个第一，你不可以把运动员所有每一个运动员，比如说我是林佑辉，我的运动员男子健将里面，比如说叶伟坚跟黄永生，我把他们的。那个风格都变成我的风格，那我就错了。因为第一你必须要挖掘他们自己本身的风格，黄永生他的风格是什么，叶伟坚的风格是什么，你在他们这个风格里面你要把他们发光发亮，然后把他们不好的地方呢再练得更好，就已经非常好了。就是因为他们的体型 也很明显 的有一点不一样嘛，就是就把一个运动员各自的好就带出来。对，然后当他们找到了一些他们属于自己的风格以外呢，然后教练员就是要想办法让他不好的地方，就是要
掩盖它，又或者是加强它。如果是加强不了，你必须要掩盖它，因为现在是自选套路啊，不是规定套路、啊。嗯，对对对对，那就是那种避长扬短、嗯。对啊，对啊，对啊，而且还有就是运动员他们其实都有自己的想法的，运动员很有想法的，他自己知道自己要什么东西，然后做什么动作还会更美，嗯、还会更帅，嗯、所以、嗯、我们必须要相信他们。嗯，那有没有如果有没有一些运动员会让你就是很难搞的，就是我觉得我是这样的，然后就是你会给他们的提议，他们就觉得不太会吸收，会有这样的情况吗？一定会有，一定有，这个很正常，是真的很正常。其实刚才我说了嘛，如果运动员比如说他有这个想法，他要这样子去练，他要这样子去做的话。然后第一呢，我会先跟他说，你这样子做你会有什么后果，你会面对什么问题。然后如果他还是很 stubborn， 他不要听的话，他继续做的话，那我就放手让他去做。嗯，然后就当他因为当他撞到墙了过后，又或者是他知道有错的时候，他自然而然会回来找我，老师我知道错了，我不对了，那我该要怎样这样子。嗯。哎，然后有另外一个问题是说，那难度我要怎么练？ Yeah， 就以一个算是一个运动员吧，他就去问说，哎，他也是刚哦，他是刚练规定套路，然后要慢慢的去转移为自选套路，然后他的训练有什么不一样的吗？难度我是觉得难度呢，你首先必须要加强你大小腿、膝盖还有腹背肌的力量，必须要加强先。嗯，然后难度的训练呢，是有方法的。我自己本身教的技术方法是，比如说旋风腿，又或者是百连腿，都必须要身体是直的，因为你身体一歪的时候呢，你就带不起来了整个动作。哪怕你站得多高，你身体前倾，它就带不起来了。所以我的教法是由第一步开始到最后都必须要正，很正的去做，去旋转，然后到连接。因为对我来说，打难度不是为了打难度，而要有连接才是难度分的最重要的重点。因为我打难度，我打一个720，但是我不能接马步，我不能接劈叉，那我打来干嘛呢？干嘛？对吧？那一瞬间打得很美，然后就扣分。没有啦，然后你没有，你完全整个难度都没有啦，啊、对，都没有分。对，所以对我而言是说难度重要，那连接其实更加重要。因为如果连接做不好的话呢，基本上你这个难度就废了。嗯，那你有什么金玉良言要跟我们的武术的爱好者分享的吗？金玉良言啊，嗯。有什么？其实对，在我的人生里面，在武术，其实不止在武术啦，在很多地方，这两个字对我非常有用，坚持。嗯，坚持，因为我觉得坚持这两个字，一问到我现在，我的腰不好，但是我还是 keep 着训练，然后坚持，无论多累都好，都必须要坚持。嗯，那你的武术的初心是什么？我武术的初心啊，嗯，我武术初心就是要摔咯，就是一开始要摔到尾就对了。其实就是爱啦，就是爱好武术，就很喜欢武术这一个项目。OK， 然后 OK 就是到了尾声，有一位朋友就说，哎，你能不能分享一些在家里能训练的方式？就是在家里能练什么，就是要怎么去练。哎，反正现在每个人都在待在家里嘛，就要好好利用时间呀。所以你什么运动还能跟我们一起分享的吗？我是本身是觉得呢，第一，你可以做比划套路。嗯，因为现在我们很多人都是以自选套路为主嘛。然后套路里面呢，其实有很多很多路线，很多点，你必须要比划多一点，你要熟悉它才会很好的。第二就是说，我们比如说我们在平时在场地，我们踢腿是一步一步踢的嘛，然后我们可以原地踢腿啊，最原始的方法嘛，原地踢腿啊，
然后加强速度啊，这个是非常好的、啊。嗯，然后我们可以练器械的基本技术啊，就如果是有器械的话，有刀有尖的话，我可以练碗花，我可以练20个一组，然后做五组，然后又或者是我做1分钟的剪碗花都可以啊。嗯，其实这些都可以练的，然后可以练一些组合啊 ，Why not？ 可以的，可以的啊，没有问题啊。嗯，所以真的是要靠运动员跟教练的创意，就是说，哎，不要只是死死要怎么练怎么练怎么练，就是当有限定的一些限制的话，你也可以突发奇想，用另外一个方式真的去加强自己的技术嘛，尤其是我们的基本功，因为现在很多运动员，尤其是比较年轻的运动员，他们就会比较急，就是哎，快点能做到一些难度啦，还是能到一定的水平，然后就是他们的底就没有把他们扎得很实，就变成鸡就会受伤，所以这个是对老师的很好的一个分享。Yeah， OK， 还有什么问题吗？Yeah， OK， 我们还有多大概8分钟的时间，那我们就看我们的网友还有什么问题需要问的。哎，我看到好多就是马来西亚的运动员都在，还有前我们的Robin， 就是以前的男拳的世界冠军嘛，就是跟你同我们第一位世界冠军，就是跟你第一位世界冠军啊，第一位世界冠军，因为对，就马来西亚第一位世界冠军。对，其实我们马来西亚已经出过了，我有，马来西亚出过了，如果没错的话，有13位世界冠军。哇，然后有好几位也是从你的带领下，也是成为冠军的嘛？一、二、三。你分享一下吧，因为有些人就问，哎，说有谁就给你炫耀，也不是炫耀了，而是把自己的学生真的来跟大家一起分享他们的辉煌的成绩。他其实我自己本身的学生比较就是说刚开始拿比较好成绩是潘一燕呢、啊，潘一燕、女子健将潘一燕，然后女子道棍罗颖婷，她是在队练里面拿世界冠军，然后还有黄永生，大家都很认识的黄永生名神是，然后过后呢，还有去年刚拿的女子男刀冠军陈昌敏，都是你的骄傲。然后，其实这些冠军呢，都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是我们整个教练组的功劳，我们整个马来西亚的功劳。因为其实一个队伍里面不是说一个教练他有多强，又或者这个运动有多强，因为这个队伍是要团结他才可以更辉煌的。马来西亚不是说我一个教练他就非常的厉害，他就非常的好，他必须要，因为我们有我们的陈静凡老师，然后我们有其他谷志聪老师，我们其他的教练，然后包括我们的领导，我们的总会长，然后我们的理事，我们的总会是怎样去 support 我们的，然后我们的体理会去怎样 support 我们的，我们的 ISN 怎样 support， 就其实这些都是很重要的一个观念。所以真的是一个团体的一个对齐心协力的一个地方嘛，就是他们说，哎，如果要栽培一个冠军，真的需要一整村的力量，真的去栽培一个冠军。对，好，在我们下线之前，你还有什么要跟我们分享的吗？因为我们还有差不多3到4分钟的时间，就是还有什么问题要我解答的吗 ？OK， 我来看一下啊，还有什么问题 ？OK， 有一位朋友问，26岁会太迟，开始武术会太迟吗？对呀、啊，刚才我说了，几多年，其实12岁都无所谓的，真的， so, 都 OK 的，所以因为那个朋友真的是发很多短讯给我们，就是说让我们要解答他的问题，然后还有一个是如果他有恐高的问题，无法突破跳跃动作，有什么方式是去解答的吗？其实我这个我不是很 expert 啦，因为我不是医生，其实我觉得一个动作如果他一直重复的去训练的话，当他的技术已经已经 systematic 了，已经很机械化了，他不用想他都知道怎样去起跳，怎样去做难度了的时候，他其实他的 focus 就在你的每个 movement 里面，你就不会想到恐高了。
我的想法是这样子。嗯、但是至于很专业的，比如说就必须要问一下医生，他的问题是要怎样去解决，我是觉得这样子。嗯 ，OK， 好，哇，因为我们看到很多，就是说，哎，你是马国的骄傲，然后哦，那旁边有一个我长胖了，你不懂怎么办？什么？他讲哦，因为我明也是有分享了，说他长胖了，拎不动，怎么办？就是什么提议？就是说增肥的运动员。我是觉得，他是，其实来逗你的，坚持啊，坚持啊。其实他其实也是很勤劳的。其实我们每个人安排每一天安排一个30分钟的时间出来练一下，坚持一下，其实就已经熬过去了。对对对，真的 yeah, 可以坚持我的。是，尤其是现在嘛，就在家里时间自己的时间会比较多一点点，就是看我们自己要怎么去分配自己的时间，自己去怎么去花这个时间去做比较有效的一些东西，比如说运动。Yeah, 对、okay. 我看到我这个有一个运动员的一个问题、嗯、诶，我的运动员蔡峰威他问老师，请问选手比赛的时候上场以前都会感觉很紧张，请问老师怎样处理选手的紧张感，尤其是5分钟后就快要上场。每一个运动员不一样，每一个运动员不一样、嗯、而且每一个运动员在每一场比赛都不一样，然后身为教练呢，你必须要看，你要懂得看这运动员的面部表情，他的整个行动，他的肢体表就肢体是在做什么东西的，而他紧不紧张。当他紧张的时候呢，你必须要做出一些动作让他安心。为什么呢？因为你是他的教练，他最相信的就是你，你就必须要做出一些动作，比如说安抚他啊，让他深呼吸啊，用你自己的教练的方法去安抚他，这是我的方法。所以会紧张的朋友就是以这样的方式去解压。 OK， 好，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吧，就是马来西亚武术队现在水平处在高峰的时期吗？马来西亚什么马来西亚武术的水平现在处于在高峰的时期吗？就是这是我们马来西亚的训练的顶峰了吗？还是还能再突破？还可以突破，还可以突破。嗯，我是觉得还可以突破，因为一山还有一山高，然后我觉得没有永远的冠军，然后我觉得很多东西可以突破的，可以做得更好的，哪怕是我每一年，比如说哪怕黄永生回来拿了冠军回来，我都跟他说你还需要加强什么什么什么地方。潘燕回来了过后，你还需要加强什么什么什么地方。我觉得我每一年比完赛总结的时候呢，我都必须会跟他们总结，然后他的问题存在哪里，他还可以进步在哪里。不是说我拿了冠军我就是最强了，因为这个世界上是没有永远的冠军。对对对 ，OK， 所以真的非常感谢您来到我们的Wushu Stars，谢谢，来跟我们一起分享。OK， so for those of you who mentioned that you don't understand Mandarin, don't understand Chinese, don't worry. OK, we will work with the team behind the Wushu Stars to try to get the subtitles out for this video, and then we will actually post it up on IGTV. OK, so stay tuned, 谢谢，and hopefully you are able to see more.A Wushu Stars across the world, okay, your favorite Wushu Stars across the world to come online, and feel free to actually DM us, okay, to let us know who you want to see, okay. So, 你们喜欢谁来上这个 live, 你们就可以在我们的以下的视频留言，要不然就通过我们的私讯 DM 那边让我们知道 ，okay. So, 在此谢谢我们的老师跟我们谢谢的分享，谢谢，再见，再见。Alright, thank you, everybody. Alright, see you soon. Yeah.